時，前立即到場。你们的动作怎么会这么快？都不用去当地調查。你說的那個方式啊，已經 out 了。現在是信息時代。你不要小看我們偵探社啊，像他這種普通人，對於我們來說 ，so easy。這位小姐從小到大的簡歷基本上都在這兒了。根據網上的痕跡顯示，她曾經有一位相愛多年的男朋友，兩個人似乎是從高中時期就已經在一起了，經常喜歡秀恩愛。不過，她為了參加神龍集團顧家繼承人的選妻大賽，倒是付出了很多。你看你手上那個資料，翻，停，就那一張。根據上面的資料顯示，她曾經做過流產手術，回來以後沒幾天就和她的男朋友分手了。現在的女人呢，真的是虛榮，為了錢，可以放棄多年相愛的男朋友，甚至連孩子都可以不要。南宮琉璃，想不到你還有這樣的秘密。如果我讓郭繼成知道你的真面目，我都要看看你還有什麼臉跟我搶。最近挺累的吧？要實在受不了的話，我提升你做我身邊的助理吧。顧少爺身邊的助理已經不少了，不是剛剛也提起來一個南宮琉璃嗎？哪還有我的位置？你跟他們不一樣，只要你想，位置永遠有。我才不去！看見那個南宮琉璃就不高興，偽白臉。哎，你可別亂說啊！這個南宮琉璃啊，工作挺認真的，而且能力也很強。顧西城，你是不是忘記你答應過我要離那個南宮琉璃遠一點了？我先聲明啊，我跟他之間只有上下級的關係，其他什麼都沒有。停車！幹嘛呀？還有一段才到呢。要是讓他們看見我跟你在一起，就真解釋不清了。你還是讓我過幾天孝女日子吧。你再不停車，我就跳下去。哎，好，停停停。